家好，欢迎来到俏美食。北方的天气特别容易干燥，再加上屋里有暖气，外面的空气又很冷，最近大人和孩子感冒咳嗽的非常多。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款适合这个季节喝的止咳润肺汤。做这道汤只需要一个雪梨和一个白萝卜。首先把白萝卜去头去尾，先切成段，再从中间切开，最后切成小块之后放入砂锅。白萝卜能够促消化，保护肠胃，还能增强免疫力。雪梨也不用去皮，直接切成小块。雪梨有滋阴润肺、化痰止咳的功效。再来切几片生姜，砂锅内加入足量的清水，开大火煮开。先加入一勺红糖，再来一勺冰糖，搅拌均匀之后盖上盖子，转小火炖30分钟。这样我们的雪梨萝卜糖水就做好了。白萝卜和梨这样做可以止咳化痰，杀菌消炎，还能抗病毒。不感冒的时候1周也可以做2次给家人喝，这样有助于预防感冒。这个梨已经煮得特别软烂了，孩子也特别喜欢吃。喜欢了赶快收藏起来，做给家人试试吧。